好，给您预留的这间单间叫初季。对，虽然现在外面还下着小雨，但是估计一会儿就停了。您可以在这边喝茶、休息。今天的花是白玫瑰和茉莉。给您放在这儿。然后也给您介绍一下今天的茶具。茶具选的呢是汝窑开片的陶瓷茶具，它的手感很细腻，而且光泽很温和。还有花瓣式的捏边设计，非常赏心悦目。这边是冲泡茶的盖碗、公道杯，还有茶杯。冲茶主要会用到这款紫砂壶。今天呢，给您准备了2种茶，一款是红茶，一款是乌龙茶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来品尝这款红茶，金骏眉。这款茶的产地是福建南平。那金骏眉这种红茶呢，它的口感就是比较醇厚，有花果甜香，而且茶性也比较温和。您可以先闻一下茶香。那首先呢，先来烫一下盖碗和杯子。先烫一下盖碗，先让泡茶的盖碗有一些温度。现在投茶。然后摇一摇，
干茶香，很清香吧？烫一下杯子。我们把水都倒掉。冲洗一下茶叶。现在闻一下湿茶香，也是润过茶之后的香气，更浓郁了，对吧？红茶的口味比较醇厚，用沸水冲茶更可以激发茶的香味。第一泡茶呢，3到5秒就可以出汤了。来尝一下。那第一泡的口感呢，就可以尝出比较醇厚的花果甜香，不酸，而且滋味绵长。怎么样？可以吧？像这样在这边品茗听雨，也是非常放松的一种休息方式。也是希望您能通过品味茶的清香，感受到全身心的放松，还有舒缓您的压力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尝一下第2泡的口感。金骏眉这款红茶呢，
越到后面越能体验出甘甜清爽的感觉。汤的颜色还是很浓的。现在我们来尝一尝这一款乌龙茶，铁观音。这款茶是今年的新茶，它的产地是安溪。铁观音呢属于半发酵茶，它的口味是比较清香的，喝起来呢有一股天然的兰花香气。刚刚我们尝过了口感比较醇厚的红茶，那现在来尝一尝清香的茶味。还是先闻茶香。还是再烫一下杯子。现在投茶，把茶叶放到盖碗中。还是先摇一摇。闻茶香。铁观音的香味和刚才金骏眉的完全不同吧？然后洗一下茶。闻一下是茶香，更加清爽的。
是这种颗粒型的，所以在冲泡的时候，一般高冲杯底，让茶叶旋转起来，这样更容易将茶叶泡开，也更能激发茶叶的香味。铁观音的茶汤就比较清淡了，请您品尝。铁观音这款茶呢，它的口感就是非常明显的甘甜茶香，而且越到后面几泡，甘甜的茶味就越浓。它的气味闻起来也是很清香，沁人心脾，让人感觉很放松。可以再闻茶香，非常清香。大自然的味道。